我身边有一个朋友，他换掉了自己多年的埃尔法，提了一台极客009。彻夜不眠，奔赴每一场热爱。大家好，我是伊利。日子啊是越过越好了，大家的需求呢也不断的在升级，所以 MPV 的市场是不断的在扩张。随着电气化时代的到来，好像纯燃油版的 MPV 已经不能完全满足大家的需求了。于是乎，极客就推出了全球首款原生纯电 MPV。极客009。那今天呢，我们在龙湖滨江天街一起来看一下这一台车。还有啊，我身边有一个朋友，他换掉了自己多年的埃尔法这样一个不够智能化的 MPV， 提了一台极客009。今天啊，就麻烦大家帮我看一下我这个朋友的做法。MPV 到底应该是什么样子的？我相信不同的人有不同的答案，但是在如今这个电气化的时代，豪华二字似乎被赋予了新的意义，比如说科技、智能。那这一台车的车头呢，我觉得可以说是非常的有科技感了，甚至是科幻啊。那我也能理解我的朋友为什么说会换掉埃尔法来买这样的一台极客009了，它车头部分确实足够有气势的。而我最喜欢的部分是它中网格栅的部分，中网格栅呢内部采用这种竖条式的结构，这种竖条式的结构每一个竖条啊内部都是可发光的，整体看上去是一个可呼吸的光源。它的每一个竖条内部呢还采用这种像宝剑一样的形状，这种宝剑一样的形状让我想起了剑拔出鞘的感觉，确实够锐利。我们再来看一下它车头灯的部分，车头灯的内部采用这种像钻石镶嵌一样闪闪发光的质感，也够精致。总的来说，它的整个车头部分啊够科幻够科技，而且啊彰显了它新时代的豪华新意义。车身长度是5209，在侧面看上去啊造型确实看上去是气势逼人，但是啊在细节之处却少不了它的精致，比如说它的黑色窗线以及窗线上方的银色镀铬元素，还有它的门把手处也采用的是这样的一个镀铬的元素。多层密封式的轮毂中间呢是极客的 logo， 也彰显了它的品牌辨识度。我们再打开车门来看一下，打开车门之后我们发现啊它第二排的空间确实足够大的，按下按键之后让第二排的座椅回收，能够看见它进入第三排空间的这个开口也够大，全系标配空气悬架，也方便老人小孩上下车。车尾部分呢一个比较宽的贯穿式的车尾灯，在车尾灯内部呢还有极客的可点亮的 logo。 我们打开它的尾门来看一下，打开尾门之后啊我发现它的第三排是可以有一个拉绳向前放倒和向后放倒的，向后放倒的话就可以进行一个躺平的模式，如果说向前放倒的话就会获得一个接近于纯平的后备箱空间，也能够在后排放下更多的东西，让它的容量上面有个最大程度的发挥。坐进它的车厢内呢能够感觉到它的设计还是非常简洁的，在简洁之外呢却又多了很多豪华的质感，比如说它大量的真皮包裹以及精密的缝线，还有氛围灯带以及这种面板的处理呢都会让它在视觉上面感觉到是非常豪华的。大量的功能按键呢它都集成在这一块中控屏当中了，所以说让它的内饰看上去更干净更整洁一些。不过在上方呢能够通过实体按键来开合车窗以及后车门。那我们说一下它的舒适度方面啊，它这个座椅是非常舒适，包裹度很强，而且填充物超级柔软，前排也是带按摩的，这一点我真的很心动。还有它每一个头枕处啊都采用的是雅马哈的音响，除了前方有雅马哈的音响，每一个头枕处都是有雅马哈的音响，这就相当于给每一个乘客甚至是驾驶员都戴上了一个雅马哈的耳机，去尽情的享受车内的氛围感。那在实用性方面呢，大方向盘配大车这才是标配，中间的手机无线充电，两个杯架甚至杯架都是带氛围灯带的，下方啊做了一个掏空。我们再来看一下它的车机，首先我们来看一下它的主页，那主页呢它的分区还是非常明显的，右边呢是它的地图，流畅度非常好，而且也非常的清晰。那左边呢是它的一些控制，那我们再来看一下它的设置键啊，我们可以在它的设置版面进行一个座椅的调节以及前排的按摩模式的选择，五种按摩模式可以来选择。
灯光方面呢，我们可以在它一个非常清晰明了的版面上进行一个阅读灯的开关以及氛围灯的控制。打开它的控制版面，可以进行左右门的开关以及每个座椅的设置。老板键啊，三排进出，在这一块面板上都是可以进行控制的，甚至还有一个迎宾音效。您好，欢迎进入您的 Z Car 专属舱。打开它的空调控制，它是有驾驶舱和商务舱两个版面的控制，它的这个图标也非常明了，所以控制起来也相当的简洁。来到了我最喜欢的环节，就是它的后排环节。那坐在它的这个座椅上呢，首先感觉是非常舒适的一个坐姿，而且它填充物同样也非常的柔软。整个后排的感觉呢，豪华之外还有很多科技感的营造，比如说它的前排座椅的后方呢有氛围灯带，车顶还有门板处甚至是杯架都是有氛围灯的包裹，去凸显它的科技感。在门板处呢，是通过触控来调节左右的车窗的，坐在左边的座位就可以来调节右边座位的车窗。像我们平时谈生意坐在左边给右边的客户开个窗户还是信手拈来的。好的，我们再来看一下它座椅的按键调节。打开扶手，我们就能够看见它的一些实体按键，按下一键躺平功能，就能够得到一个非常舒适的休息的环境。好，现在我要收起我的座椅，因为我还要继续上班哈。那接下来呢，我们来看一下它的这个座椅还能够进行通风和加热。座椅按摩功能呢，是可以通过旋钮来进行五档调节的，省下带客户去做大保健的钱，在车厢内吹着空调按着摸就把生意给谈了，不是挺好挺惬意的一件事吗？我们再来看一下它的这个屏幕，这块屏幕呢是可以通过遥控来调节的，在屏幕里面呢可以播放一些 PPT 啊，看个剧啊，都是完全没有问题的，也可以通过语音来进行控制。 Hi Eva， 见到您很荣幸。播放狂飙。好的。 Hi Eva， 在听。退出视频。它的整个响应是非常灵敏准确的，而且它的这个人声我觉得相当的有磁性，我个人很喜欢这个声音啊。总的来说，它的后排给我的感觉是实用性非常强，而且也相当的智能。我也难怪那个朋友为什么会放弃阿尔法来选择这一台极客009了，这就是因为它足够智能，足够符合现在电气化时代的环境。极客009呢，一共提供两种版本的选择，一个售价是499,000，一个售价是588,800。那这两个版本呢，其实在配置上面没有太大的区别。499,900的版本，它的续航里程是702公里；588,800的版本，它的续航里程是822公里，主要是续航上面的区别。那它的零百加速度呢是4.5秒，也不害怕它这么大的车身带不动了。那其实，在反观我开篇问的那个问题，我那个换掉阿尔法的朋友，他值吗？那我个人觉得是挺香的，不知道屏幕前的您怎么看呢？在评论区留言告诉我吧。彻夜不眠，奔赴每一场热爱，感谢您的收看，我们下期节目再见吧。